儿子嫌老爷睡觉打呼，丈夫一番话，我瞬间泪流不止。我和老公结婚有3年了，我们是相亲认识的。开始我对这段感情心里没谱，我是土生土长的乡下人，从小父亲去世的早，母亲带住我改嫁，而老公是城里人，公婆开了2家批发部，我以为我们之间是没有可能，可禁不住表嫂的劝，就来相亲了。哪知道老公对我一见钟情，他说城乡都一样，他是娶媳妇，又不是买户口，就这样我成了他的女朋友。母亲带住我嫁给继父后，我们日子也不好过，继父有个儿子，特别排斥我们娘俩，经常欺负我，还会拿剪刀剪我的头发。好在继父这人不错，每次都不护犊子，经常警告哥哥要再敢欺负我，就打折他的腿。就这样过了2年，哥哥嫌家里人多，初中毕业后他就出去闯荡，可短短几个月，家里得知他因为结识了不良青年，在一次打架斗殴中意外身亡。一夜之间，继父苍老了许多，这个儿子是他的全部，现在他的希望跟住他一起消散。那段时间，继父爱发呆，这可把母亲急坏了，天天哄继父开口说话。过了好久，继父总算振作起来，又开始下地干活，只是脸上很少再出现笑容。就在一切都回归平静的时候，母亲出了意外。那天早上，继父下地干活，母亲喊住头疼，我就让他多睡一会，等我把早饭烧好，再来看他时，已经没了呼吸。短短2个月，我和继父都失去最亲近的人，我想母亲不在了，这个家我也没有必要再带下去了，就背住行李去打工。后来认识老公，婆家人希望我们早点结婚，所以很快就办了婚事。婚礼前，我领住老公回继父家去了一趟，不管怎么说，继父养了我几年，我大喜日子是该邀请他出席。婚礼那天，我把继父请上了婚礼台，代表我父母的身份，在我和老公给继父磕头的时候，继父眼里泪光泛泛，从口袋里掏出准备好的红包给我们。婚后，我们和公婆分开住，想到继父一个人在老家挺辛苦，我提过让他过来一起住，可继父拒绝了，他让我们好好过日子，不用为他操心。前2年我有了孩子，逢年过节我们会回去看望继父，看住继父一年一年的变老，还要下地干活。我和老公商量，马上儿子要上幼儿园了，钱翠让他进城来接送孩子，我们也好把心思用在生意上，家里人肯定比雇保姆要可靠。在这样的安排下，继父才同意进城。跟他说的时候，能看出继父还是很高兴的，可能他也一直想过来，但没有合理的理由，所以每次才没有同意。继父闲不住，进了城，看到我家桌腿松动了，拿起螺丝刀就给拧紧，电风扇不转了，他也给捣鼓好。总之一件件坏东西在继父的手下神奇的修好了。
儿子对老爷敬佩的不行。可没2天，儿子开始跟我诉苦，他说老爷睡觉爱打呼，他不想老爷住在这了。听了儿子这么说，一时间我找不出话来安慰他。我们这是2室2厅的房子，心想儿子小，就让继父和儿子睡一个房间了。一旁的老公听了，立马批评儿子，他说人老了瞌睡少，老爷还能打呼，说明他身体好，等到睡不住觉那就糟了。老公还说爸爸妈妈也会变老，等到那时候我们也打呼噜，你是不是也要把我们赶走啊？我听了流泪不止，儿子也低下头承认了错误，他保证以后再也不说这样的话。为了给儿子一个好睡眠，我和老公动手把另外一间会客厅给铺了张床，这样问题就解决了。我觉得有这么善解人意的老公是我的福气。